高雄有大楼积水也未退，市府讲，军方甲各县市资源的抽水泵浦已经到位。统计到27载时，列管的积水建物为210栋减到30栋。因那南怀公路甲附近道路是损害真严重，就有500公尺长的大桥崩起，历史桃园区后山有3个里失去对外道路。另外，因为风台扩大的阵风性不拔，8船员已经互海巡人员救出来。遐伫拢是黄头的地下室，民众检视车辆毁损的状况。可能要报废了。27号即天，生命区这栋地下3楼拢积水，车辆拢泡水的大楼，总算甲比万清空。市府表示，中央军方还有各县市资源的抽水机拢到位。整个区域里面原来有210栋的这一些，不管是大楼或者是透天，那现在剩下列管的有30间。超过120部中大型抽水机咧抽，要互民众赶紧整理厝内。断水断电无多大的民众，市府嘛提供着补助，每一户上悬2400块，嘛包括租户、无在职的民众，暂停补助3天。客桥上游都已经被淹掉了。风台嘛，河南怀公路、近邻老农溪、勤河以上的道路受创真严重，民众去着民百克路桥上游，互河水吞去的惊险画面。桥梁500公尺桥体互冲去，桃园区维山里、拉福兰、复兴里3个里都在变成沟道。刚便桥还在，那我们的机具正在大量的积极的来抢通这个河道，让河道赶快烧退。公所表示，当地居民的粮食还阁有够，嘉兴公务单嘛会赶紧来抢修，海上嘛有救援的行动。洪顺88轮船因为风台搁浅，8名船员弃船救援，由海巡全部救回来，完成入境的程序了后，带去旅馆来安置。记者王刘婷、陈hen坤报道。